是来救我的吗？我是过来抓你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冤枉我们全家？究竟是谁，敢在光天化日之下，在皇上面前诬告我们全家？我要去查案。我要去查案。雍亲王，你相信我吗？ 我信你。那你带我进宫，你跟我一起查案。有那么多疑点，我们一点点查，总能查出来为什么。我刚从皇阿玛那里领命出来抓你。这个时候，别说你见不到皇阿玛。
你若想要保年家周全，难于登天，目前只有一个办法。 爱他的心，只怕我爱人的心，才会因此受尽了委屈吧。二哥他最终会明白你的苦心，等时机成熟的时候，我会向他解释的。 年书员，住手！年府一案存在诸多疑点，待本王向皇阿玛禀报之后，再行拿人。没有本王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轻举妄动。是。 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退下。是。
人这一辈子有时候不都是为了自己，是为了家人，为了爱。禀皇上，用亲王求见。啊，叫他过来吧。这，用亲王，过来。儿臣不孝，儿臣求皇阿玛赐罪。还有什么朕不知道的？皇阿玛，也就是因为于此，聂树元的心中除了我之外并无他人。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聂树元是万万不可能去魅惑太子的。皇阿玛，您可以想一想，当年太子选妃，年淑媛一而再再而三地拒绝，倘若她的心中真的有太子，倘若她真的对太子妃的位置有半点觊觎之心，她为何要拒绝？
皇阿玛，您是了解我的，儿臣一直以来纵情山水，对朝权并无半点贪恋之心。宁淑媛也正是因为看中了儿臣这一点，才愿意嫁给我。你是怎么样的？ 朕心里很清楚，儿臣求皇阿玛成全。皇阿玛在儿臣的心中，宁淑媛的位置无与伦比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儿臣就不由自主的想要去保护她。 呵护他，还有他的家人。皇阿玛，您太傅的为人、学识，还有对朝廷的忠心，一直以来您都是清楚的。您家的案子，实在是有太多的蹊跷。皇阿玛，您如果允许的话，儿臣愿意亲自调查。 都这么说了，那这个案子就交由你来办吧。至于宁淑媛嘛，若是她愿意的话，做你的侧福晋，那就准了。儿臣谢皇阿玛成全。嗯，你这一弄，把朕吓了一大跳。 好了，回去吧。儿臣领旨。要是没别的事儿，就赶紧回去吧。这皇阿玛，把朕吓了一跳。 爷，不好了！慌慌张张的，怎么了？念小主要嫁给雍亲王了。 念书媛在哪里？念小主在应钦的队伍里了。爷，爷！小姐，小姐，二阿哥来了，在哪？就在人群中。
走吧。二阿哥，您一定要相信小姐。喝了这杯酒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舒媛谢用秦王救命之恩，他日舒媛一定涌泉相报。来日方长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救出你的父亲，还有你的兄长。谈何容易？过了今夜，我们就是夫妻了。就算是名义上的夫妻，从这一刻起，本王会保护你的家人，保护你，这将是我一辈子的责任。相信我，本王一定做得到。真的吗？眼前你父亲的这个案子，最主要的问题是出在证据之上。只要能够在证据上找到破口，翻案应该不成问题。相信我，一定会没事的。谢谢你。喝吗？
今天你也累了，我不打扰你了，你自己在这个房间好好休息，以后都是你自己睡，好好休息。雍亲王，谢谢。参见王爷。起来吧。谢王爷。昨晚睡得好吗？一切安好。还适应吗？嗯，王爷请放心。你有什么需要的就跟管家说，别客气。王爷，妾身刚刚看见屋里的下人进进出出的，可是发生了什么事吗？是年大人的案子，我觉得其中的证据有些疑。青石粉黛一人渐渐变有人，安逸无声夜色拂过了清晨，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，爱过一抹红尘，花舞成蝶轻摆凋零我自认，一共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盆，一路人尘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星辰去留一道红痕，宫廷幽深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。清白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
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分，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一目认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，你爱我有几分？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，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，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。